我说大家为了防风，真是绞尽脑汁啊！自从气象台发布多地橙色强风预警以后，各地就开始了防风模式。简单的封窗、提前采购、囤货已经见怪不怪了，甚至还有的给汽车都贴上了保鲜膜。怕电动车被吹倒，干脆直接全部放倒，连路口的红绿灯都搬家了。今儿那红绿灯呢？没了，我再一看哦，我放这儿呢。还有路边的路灯，更是听说10级大风能把房屋吹倒，直接安排上了挖掘机。还有更离谱的，为了防止大风把树刮断，居然提前把树给拔了，这是不给大风留一点余地啊！